天气冷了，你有没有什么豆？苹果和梨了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，就一定学得会。来做一个颜值爆表的饮品，香而不辣，滋味浓郁的波波鸡。再来一口满满果冻的星空柠檬茶，红椒炒香。来一盒肥牛，先焖一会儿。我们俩吃太好，胖太多了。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低卡法，自己动手哦。颜值的配料不需要，放上煎好的鸡排，用保鲜膜包起来，记得包紧。好看，好吃，还不胖。肥牛的咸和一点也不会腻，真的很神奇。吃面了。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牛，改善。来，老规矩，先给你们吃一口。答应我，鸡胸肉不要再水煮了。快让你的男朋友记好笔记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找对象帮个忙，撕成鸡撕柴。